哔哩啵咯，唱唱跳跳又来了哟！第24个节目地图呢，我就安排动动精彩的节目哦。我就来到现场的时间啊，看到小朋友动认真地练习咯，动有自信的样呢，提到舞台上高就像明星的样样呢，表现自家的功力。接下来啊，就本人跳下来欣赏第二条带来的表演咯。第一组上台嘅小朋友係動有默契嘅雙人合唱，佢哋呢要表演嘅歌曲係新嘅客家人。接下來就本人跳下來欣賞第二條帶來嘅演出。接下來，我上台嘅小朋友會帶來好聽嘅客家歌曲《春天嘅歌》，就本人啊跳下來欣賞一下了。大海要暖暖嘅，南風山當要暖暖嘅，日頭燈條上要阿婆嘅，笑容記錄春天嘅故事，老年慢慢唱。桃花開來，橋花那裡望，柳芽
溜溜，头发满山沟。天公落水抢了葱，发梳爱葱，爱葱。太海又暖暖嘅，南风山荡又暖暖嘅，日頭燈頭上有阿婆嘅，小羊記了春天嘅故事，老年慢慢衝。頭髮開來，頭髮哪裡夢？溜呀溜溜，頭髮滿山溝。天公落水搶了葱，發梳愛葱，愛葱。頭髮開來，頭髮哪裡夢？溜呀溜溜，頭髮滿山溝。天公落水搶了葱，發梳愛葱，愛葱。發梳愛葱，愛葱。爱着水，爱冲冲跳跳。好食东西，细路出叽叽叽，山来水细又聪明。太舒服啦！你买你，通通来做下，买你，四手都叽叽。大家好，我是总是大家好，我是新宇爸爸，今天带鱼宝贝来录哔哩啵咯。那今天会唱《西路厝》，那《西路厝》主要呢就是在说一只小老鼠躲在树下，还有躲在厨房里。那肚子饿的时候呢，就跑出来偷吃东西，而且吃的时候很开心，会叽叽叽叽的叫。那吃得饱饱的都没有人发现它。嘿妈咪，空到太舒哈，嘿妈咪，空到来走哈，嘿妈咪。是从肚叽叽，屋都转来又转去。谁露出叽叽叽，露出真好吃东西。谁露出叽叽叽，生来细细又聪明。其实我本身就是客家人，只是因为后来在台北长大，所以家里很少讲客家话。那现在回来龙潭之后，又有这种小朋友可以学唱客家歌的活动，就觉得很开心。那让小朋友也可以再重新学会讲客家话，然后顺便我也可以再重新学一次，所以就很高兴。在家的时候，大概就是都会放音乐给他听嘛，然后他就开始随着音乐开始舞动，对。然后最主要是他真的很喜欢芊芊姐姐，对，所以他几乎都会学芊芊姐姐的动作啊，开始跳这样。所以平常就是芊芊姐姐有在表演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带她去现场看，那她就会很开心，那也会很想上台跟芊芊姐姐一起表演。那我们都是在下面负责帮她录影，然后帮她做影片这个样子，然后也帮她拍拍手，她就很开心。我
喜欢水老鼠，还有它鸟，还有兔儿，还有鼻涕，还有把公山，还有它头发。客家歌很好玩，唱客家歌很好玩，大家跟我一起来学。大家跟我一起来学。啾咪。年纪同细嘅小朋友同好唱客家歌曲，或是客家话，咪係佢平常生活嘅興趣哦。接下來啊，就本影響下來欣賞佢帶來嘅表演咯。黑蚂蚁看到太樹下，黑蚂蚁看到那走下，黑蚂蚁世上都給佢東轉來又轉去，細老鼠哦嘰嘰嘰，老鼠吃好些東西，細老鼠哦嘰嘰嘰，上來細細又聰明。黑蚂蚁看到太樹下，黑蚂蚁看到那走下，黑蚂蚁世上都給佢當作來又轉去，細老鼠哦嘰嘰嘰，老鼠吃好些東西，細老鼠哦嘰嘰嘰，上來細細又聰明。老鼠吃好些東西，細老鼠嘰嘰嘰，上來細細又聰